老身徐氏，我有过兄弟，名叫许仙，娶妻白素贞，青春美貌，文心贤良。他与许仙相亲相爱，甚有一个儿子，名叫徐世林。唉，可恨金山法海，苦害我弟妹这对恩爱的夫妻，将我弟妹压在雷峰塔下。可怜的许仙，终日思念沉寂，不久辞世而去。可悲的是，十七岁的石林之儿，聪明伶俐，好学上进，竟当大弼之年进京赴试，是老身日日惦念，时时放心不下。忙将少爷事报与老太太听。是老太太，何须老太太？我西从何来呀？少爷得中回来了。怎么，少爷得中回来了？正是。待我谢天谢地。当谢天地。受侄儿大礼参拜，快快起来，一旁坐下。阿侄儿，你少年登科，可喜可贺哇！姑母叫无逊，不敢当，不敢当我。姑母因何落泪？我想起你那可怜的母亲，故而落泪。阿侄儿，日今你母亲还压在雷峰塔下，你要悲愤极力，拜祭你那贤德的母亲，也不枉他养你一场啊。侄儿遵命就无事。后面杯酒与侄儿畅叙一番。侄儿搀扶姑母。
父伯素贞，囚禁塔内十数不春。秦山之子邱相镇，燕南伯山策应那亲。何奈铁地山是惹也，今有伯素贞之子徐世林得中状元，衣锦还乡，前来祭奠他母，是我念他母子离散之亲，稍时等他到来，不免容他母子相见。看远远望见徐世林来也。可怜，不免将伯素贞唤去，容他母子相见。伯素贞，早阿东。
姚逆子徐世林得中状元，衣锦还乡，前来祭奠玉泥。亏我母子一见，容你母子相见之事，不要惊吓于他。哦，多谢不亲不亲不亲。
亲上收孩儿大礼参拜。不用拜了，孩儿就别膝下烧奉甘旨，恕孩儿不孝之啊罪。啊，母亲，儿已长大成人，可将以往被害之事说与儿听。啊，母
远相伴，不知何休。
望母亲多多教诲。为娘去意，愿你人间无问尘世，对我儿亲臣为是放心不下。
儿身。